在盐水竹埔国小北边有一棵大树，是第一届植树节所栽种的。欢迎网友们搜寻社会服务网络电视台及订阅，进入后找播放清单，找到闽南语读经或十三经读经逐字念，还有超级简明英汉字典有声书、盐水月经港根节艺术品影像记录、盐水护壁宫庙会。